感性的人天生对情绪就比较的敏感，会很能够去共情他人的情绪，但是有时候自己情绪泛滥的时候，怎么样处理自己的情绪，我们有没有办法从感性这个性格上面去看到它的闪光点，能不能将感性的这个性格作为有助于我们在个人成长道路上一个非常有用的工具呢？我们怎么样去正确的处理我们的感性？Hello， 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大家好，这里是光的起点，我是月月。那在今天这个视频当中呢，我也会和大家讲到我们怎么样去正确的使用感性的这个工具，让感性能够真正的帮助到我们以后在成长的过程当中，使它变成一个很好的助手哈。那么我们先来谈一谈关于感性的人非常敏感性的人他们到底在日常生活当中有怎么样的好处呢？当中偏感性的人呢，他是非常具有同理心的，在和正常朋友相处的时候，他能更快的去感受到对方的情绪。那么这个时候呢，偏理性的人或者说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会说到那些偏直女偏直男类型的人，那些人呢，就相比于感性的人来说，他可能就不这么会去察觉到对方的情绪。感性给我们带来一种什么样的坏处呢？我们都说感性的人他情感情绪比较的丰富哈，那这样的敏感的人相比那些不这么对情绪敏感的人，在处理事情的过程当中遭受到的情绪会使得当时的人非常的痛苦感性的人在处理事情的过程当中他常常会很大一部分的时间去承担别人的情绪，也没有办法去很好的在这件事情上面，在这个冲突，在这个危机下面去处理自己的情绪。那么在这个时候呢，会导致整件事情它解决非常的不通畅、不畅快。然后感性的人呢，就开始陷入到一种非常深的沉思里面，感觉到非常痛苦，陷入在自己的情绪过程当中了。那这个时候呢，也算是圣杯女皇逆位的一种体现哈。然后呢，它就会导致自己就徘徊在原地，我没有办法进行下一步了，因为我现在的情绪非常的 emo非常的难过，我就不知道我应该怎么办了。我去承担别人情绪的时候，我自己压力也会感觉到很大。那么相对于理性的人在处理事情的过程当中，他就会觉得说我是依马归依马我是就事论事，我不会把更多的情绪带在处理事情当中。我会说这件事情是什么 OK， 我没有任何情绪，我只是一个机器，我处理完 over 然后结束走人。那在这种状况下，感性的性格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很好的运用它？首先第一个点，当我们感受到我们自己的情绪无论是在你遇到一个什么样的挑战，或者说在遇到现实生活当中有哪一些突发性的事情发生到你面前了，让你感觉到非常痛苦、非常煎熬的时候，这个时候先意识到一个问题可以反问一下自己，我现在这个时候是不是可以换一个新的思维方式，或者换一种新的行动模式，能够让我很好的去处理这件事情。第二个点就是要明白，要提醒自己一个点，就是我现在可能处于一种无意识的状态当中我们有时候人处于无意识的状态当中，面临到一些危机、一些挑战、一些困难的事情当中，我们会产生那些非常煎熬、恐惧、痛苦，是透过这些情绪在告诉我们，我们目前可能处于无意识的状态当中。感性的人能够很快速的察觉到那些他现在处于的一种情绪的状态当中，就能够很快的让自己意识到我现在是处于无意识的状态当中，就意味着我们可能还有很多没有解决的议题。那如果一个人有意识呢，他就会将这种痛苦转换为一种快乐。为什么？因为当我们每个人有意识，比如说什么叫有意识就是我知道现在遇到这件事情是在带给我什么，我知道这件事情我应该怎么样去处理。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人一旦有了意识之后，就知道很多事情，为什么我说这句话，为什么我做这件事情，我为什么会遇到这个人当我们有意识的状况下，我们就会有了一个东西叫选择。我们人一旦有了选择之后，我们固然就会从那种很痛苦的状态当中去跳脱出来，转换到一种非常自由的状态。
第三点呢，当我们意识到可能以前那些在无意识的状态当中带来的那些很痛苦、很煎熬的情绪，我们做出改变之后，也有一个东西要立即跟上，就是转化新的信念啊，在我们潜意识里面将那些旧有的范式将它更新迭代，转换成一种有用的信念啊，服务于现在自己版本的一个新的自我肯定句啊，再次进行行动，然后从而拿到结果。所以最后呢，请大家记住一个点啊，也是我很想和视频前的各个小伙伴讲的一个点，就是说，当我们我们的人生当中总会遇到一些非常情绪低谷的时候，每次当我们出现那些比较负能量啊，或者比较消极情绪的时候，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不是先去 judge 自己，就不是先去评判或者批评自己，为什么我又处于那种很 emo 的情绪了？我明明在学个人成长的一个项目了，为什么我还是会处于那种非常低频的情绪？我怎么这样啊？我是不是这个人这么没用？就不要急着先去评判自己，继续去挖掘。然后你就会有很大的一个惊喜和答案出现了，就不要停止，也不要评判自己哈。如果说在面临到学业上的一些困惑的时候，职场上一些困惑的时候，感情当中一些困惑的时候，比如说，那个人可能他就是会来伤害我的，或者说在一段感情里面会去揣测，我是不是会受伤啊？在这段感情里面，他会不会劈腿啊？他是不是不好的那个人？或者说在职场上面会遇到说，这份工作我做的真的很抑郁啊。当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遇到一些非常让我们产生低频情绪，然后让我们产生一些非常消极的情绪，抱怨的一些话的时候，我们就会知道一个点，就是可能我们目前处于一个无意识的状态，我们不知道目前我们的位置处于在哪里。透过这一个非常有用的这样的一个工具，能够让我们看看我们目前到底是处于无意识状态还是有意识的状态。如果说无意识的状态，那我们就要去看看我们有没有哪一些课题是我们之前一直卡住，没有真正的去突破的，没有真正的很好的在之前的事情发生的过程当中能够去了解自己的、更新自己的。那么这个时候呢，感性的人和敏感型的人呢，能够真正的用好这个工具，就能够帮助到我们飞快的进化自己，了解自己。好了，那以上呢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啦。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请记得关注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